被称为淡水鱼之王的长江白鲟已经被宣布绝种之后，同样是国家一级保护动物，曾经被列为濒危物种之一的鱼鲸，近日科学报告证实它们在中国已经灭绝。鱼鲸性情温和，海洋草食性哺乳动物，是海牛近亲。海牛的尾部是圆尾鳍，鱼鲸的尾鳍近似于海豚的 Y 型尾，因为需要定期浮出水面呼吸，被人称为美人鱼，也是水中海妖传说的灵感来源。鱼鲸曾经广泛分布在印度洋、太平洋的热带沿岸水域，中国境内主要生活在华南地区的热带浅海之中。上世纪70年代中期开始，中国沿海水域鱼鲸数量急剧下降。1988年，鱼鲸被列为国家一级重点保护动物，但自2004年以后，几乎在中国海域都没有发现踪影。2008年，有人在海南文昌东郊发现一具鱼鲸的尸体，都是它最后一次出现在中国沿海地区，此后就再没有踪迹。目前在澳洲和其他地区的鱼鲸数量亦在急剧下降。中国和海外的动物学家共同研究成果显示，由于栖息地被破坏和捕捞，沿海开发和水污染导致食物消失，鱼鲸因饥饿死亡和无法正常繁殖，因此继中国淡水鱼之王长江白鲟灭绝之后，鱼鲸都步入功能性灭绝。除了海中的濒危物种因为人类的行为和忽视而被迫灭绝，在陆地森林中不少濒危的动物物种生存环境都十分严峻。分布于中国西南部云南一带的白掌长臂猿和北白鸽长臂猿，中国科研人员调查后，野外已经多年没有发现两种长臂猿生存的种群，至少10至15年以上未有人在野外听到他们的鸣叫声。因此国家濒危物种科学委员会评估白掌长臂猿和北白鸽长臂猿符合野外灭绝标准。两种长臂猿的栖息地受到严重破坏，森林基本被代替。上世纪50至60年代因为毁林开荒而大面积被破坏。专家指出，在中国野外灭绝并不意味着这两个物种完全消失，它们的踪迹仍然分布在东南亚，不过保护情况都不太理想。目前全球灵长类动物正面临严重的灭绝危机，超过60%被列为易危、濒危或极度濒危物种。中国现存的28种灵长类物种中，有80%受到威胁。